青岛，一座美丽的海滨城市，然而一群高智商的人却在这儿做着一个可怕的实验。这是电影，也是现实。该片是2016年美国拍摄的灾难片，影片中真实地还原了2010年美国墨西哥湾原油泄漏事件。整个事件造成了大约300多万桶原油泄漏，相当于大半个中国一天的耗油量，导致周边海域及生态遭到严重破坏。而这一海域在长达10年的时间里，将成为一片废海。就在墨西哥湾溢油事件发生不久，远在10000多公里外的中国天津，塘沽溢油应急中心接到了来自大洋彼岸的求助传真。在海上从事石油作业的人常说一句话，平台上一旦发生事故都是灾难性的，不只是毁掉一个平台，往往导致整个石油公司破产。英国卫报2016年报道称，墨西哥湾溢油事件责任方已累计赔偿600多亿美元，相当于2014年整个北京市全年的财政收入。海上应急保障工作是海上安全生产的最后一道防线，一旦海上发生溢油事故，如果不能有效处理，将严重破坏生态环境，人类的健康和安全也将受到极大威胁。那么如何应对溢油，又该如何预防和预测溢油的发生呢？接到求助传真，天津应急中心迅速做好了相应的准备，但由于国际上对大型设备出入关有相应规定，以及审批周期过长，而最终未能成型。虽然没能赶赴救援，但这份传真也说明了中国的溢油应急能力在国际上已经得到认可。然而，在墨西哥湾事件发生的7年前，中国的溢油应急还是一片空白。当时咱们是在什么情况下成立这样的一个应急基地呢？当时一个是基于国家环保部门对于海洋石油开发的要求的一个背景，另外呢，2003年中国海油对外开放，合作伙伴也要求我们具备自己的溢油应急的力量。到所以说，中国海油就决定自己建立这么一支应急力量。其实拥有一支属于自己的应急队伍，不仅仅只是写在合同里，它更是中国海上石油挺进深海的保障。在组建的应急队伍中，一名毕业不久的大学生被委以重任，他要完成一个特殊的任务，这个任务关系到国家机密以及整个地球的海洋环境，为此他付出了近10年的努力。这里面是我们的这个专业队员的应急包。嗯，这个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名字。哦，上面都有名牌的。对，这个一旦接到应急指令，我们的队员要求45分钟赶到应急基地。这一个个应急包后面，都是一个个时刻准备着奔赴现场的应急队员。那么应急包里都有些什么秘密武器呢？这是我们单位应急包，就是出海专门。这里都装的是？这里面装的都是衣服，这个工鞋。这怎么还有冬天的帽子？对，这是冬装，完了这是工服。里边都是。对，还有吃的。这是我们的洗漱用品。饼干。还有饼干，这个每要过期呢，1月一检查，如果要是过期了以后，我们会及时更换。这还有日用品，拖鞋。水杯，
还有饮用水，这是相当于一个百宝箱吧。没想到应急包里几乎没有什么专业的应急工具，反而都是些日常生活用品。看来一游应急还是一场持久战。因为有时候接到应急指令了，我们在外头来不及更换的情况下，就是递入应急包，直接就走。与应急包一同待命的还有这个最新研发的移动应急站，它可以更加灵活有效地在就近海域进行应急救援。现在我们看到有六个模块，对，移动的这个模块，就是每一个模块我们有针对性的来配备相应的物资。如今中国的海上应急队伍由北向南建立了覆盖整个中国海域的应急响应网络，一旦海上有溢油事故发生，在2到6小时内就会有应急队伍抵达溢油现场，因此每月一次的应急演练也成了一项非常重要的工作。好了，准备。现在这个做的是什么工作呀？咱们做的现在是海上溢油回收，这条船呢有2套进口的溢油回收设备，它的溢油回收能力每小时200立方，2个围油臂展出去一共有加起来有40米。像这种应急训练我们会经常做吗？对，我们每月都做，为了保证我们的应急反应能力，无论什么时候，就是我们每个海区，我们那个应急船都具备2到6小时的反应能力。2006年，中国已经成为世界第二大石油消费国，当年全中国沿海石油运输总量达到4亿多吨，其中90%是通过海上船舶运输完成的。随着船舶的大型化发展，油轮特别是超大型油轮在中国水域频繁出现，船舶溢油污染的隐患也随之增加。据统计显示，在1973年到2006年间，中国沿海共发生大小船舶溢油事故2635起，其中溢油50吨以上的重大船舶溢油事故共69起，总溢油量37077吨。从2006年起，大规模的海上溢油应急演习也从未间断。这一系列演练强化了中国应对公共安全危机的能力，进一步维护了海洋环境安全。就像开车上路需要驾驶证，在海洋石油体系内，每一个出海作业人员也需要证件，而应急队员更是不能例外。相比溢油演练，注重的是团队合作，而是否能拿到这个证件，就只能靠自己了。无晓证全名叫海上石油作业安全救生培训证书，有效期5年，包括消防、急救、海上逃生、直升机水下逃生、救生艇筏操作，是每个海上石油作业人员必备的证件。我现在呢是在一个游泳馆，但是今天啊，我来这儿可不是来游泳的，我是来挑战无晓证的，也不知道一会儿能不能够完成水下逃生，还有从3米台、5米台那么高的地方往下跳的训练。和影片中一样，直升机是海上石油作业人员经常使用的交通工具。海上的天气多变，飞行高度偏低，一旦遭遇突发情况，海上迫降是主要的应急方法。向路游。直升机迫降，开始。模拟的方式有直升机垂直迫降和直升机迫降后翻转180度。
正常人员。体验的第二项是海上逃生，包括高台跳水。海面集结，乘坐救生筏等。眼前的这些训练虽然看上去都比较简单，但是在危急时刻却是可以拯救生命的最好方法。还不算是很高，才3米。哇，站在这儿看不行，这太吓人了，这看着得有10几米高。这我估计我可能挑战不了。要从高一点的地方往下跳，快点！该死，快走！我们再来看看5米台。影片中男女主人公就上演了一场惊心动魄的海上求生戏。我怎么倒？5米台更吓人，这真站那看还是挺吓人的。如果你不马上跟我跳下去，你觉得你活的机会有多大？我一定要从这里跳下去，听见了吗？跳！第三项急救主要是指常见的心肺复苏法，即便是在日常生活当中，只要方法得当，也可以挽救很多人的生命。那么有的朋友学过心肺复苏，人人学急救，急救为人人，就是等于是中间的，就是不对，他压不下去，就这样的。哎，胳膊与患者垂直成90度，千万不要打弯，立打。一打弯力分散，是整个身体的力量，而不是两只胳膊的力量啊！全身用力，以胯骨作为轴，再向下压，再非常好，再压，把频率加快，真棒啊！很辛苦吧？有点出汗了。很辛苦，救人啊。第四项消防也是生活中经常会接触到的消防器材，学员培训的主要任务是灭火器的使用。
先从底部开始，然后依次往上驱赶。发射。好，咱们可以压把压到底，但我还压。好重啊！是从下往上是吧？从下往上驱赶。好，这时候我们火就会灭掉了。如果火势较大的时候，就得让专业的消防员来进行扑救了。最后一项是救生艇操作，几乎每个平台和船只都会有配备。当海上石油平台发生溢油爆炸事件，这是躲避危险的最有效方式。经过这样的培训，让每一个在海上作业的人都有自我逃生和救助他人的能力。现在马上脱钩了，坐好了。脱钩它会有一个很大的晃动吗？有一个震动。我们这个救生艇是允许从三米以下进行脱钩的。现在能去试一下吗？可以。这五种看似闯关游戏般的考核培训，却是危急时刻可以救命的基本功。而溢油应急所要做的远远不止这些，解决溢油问题一直以来都是一个世界性难题。这位看上去像是普通船员，实际上他是一名博士。他今天的实验是往海里扔一个球，看上去似乎太过简单。然而在这个球的背后，他和其他20几个博士一起足足花费了将近10年的时间。哎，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溢油跟踪定位浮标。哦，就是这个吗？对对对对，一个圆球。这个的话，哦，还挺重的。我们可以看到海里呢是一滴油也没有，因为呢我们也知道溢油对海洋环境危害特别大，所以呢我们只是做一个模拟实验来模拟溢油的一个漂流的轨迹。对，这里边都有些什么呀？主要是它的像蓄电池，然后芯片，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北斗卫星的一个接收器。现在呢我们就把溢油跟踪定位浮标投放到海里。在任何情况下任何海域，我用这套系统都可以进行一个快速的模拟预测。安伟，中国海洋大学海洋地质专业博士，现为中国海洋发展安全环保研究院副院长。他就是当年那个被委以重任的年轻人，是这套溢油应急软件的开发者。从研发到逐步完善，安伟花费了将近10年的时间，填补了中国溢油应急技术的空白。从曾经的光杆司令到如今拥有7名博士后和23名博士的研发团队，这些平均年龄30岁左右的年轻人成为了当今世界溢油预测技术的佼佼者。那我们为什么要招这么多的博士和博士后啊？因为当时我们是2006年开始这个整体的技术研究工作，当时呢国内的研究基础比较薄弱，其实溢油应急呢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工作，它涉及的学科专业比较多，在这基础上呢，我们当时就想能不能通过引进一批就高素质、高学历以及这种有特定专业知识的人，来迅速的能提升我们整个的应急的技术的研发水平。包括我们从化学的、从遥感的、从计算机的，以及从物理海洋的，根据我们的需求来针对性的来招取博士后。海上石油开采属于高投入、高风险、高科技的三高行业，而溢油应急能力和技术又是对外合作的先决条件，是敲门砖。当时中国的溢油应急技术还在初级阶段，更多的技术被国外少数几家公司所垄断。
中国也没有可以借鉴的经验，而且在立项的时候还受到很多质疑。你看当时就有些专家就认为，哎，你做这个到底有没有必要？我们在南海好多都是气田，第二个可能我们的水深呢也没有达到一个深水，我们风险又小，可能你未来应用的空间也不大。当时我们上会呢也是这个专家们也是这么激烈的争论讨论。之后的一段时间里，安伟和他的团队进行了大量的前期调研工作，特别是墨西哥湾溢油事件发生以后，溢油应急的预测研究已经刻不容缓。在很多数据和事实的证明下，他们最终顺利地通过了立项，不仅在开发过程中就得到了应用，而且还防止了国家重大机密的泄露。我们中海油在就是和外方合作的时候，就是有三个区块需要进行一个勘探开发，这时候呢你必须要做这种证明你有这种深水溢油应急处置的能力。当时外方呢是极力的想让国外的公司参与进来，当时这呢就涉及了两个问题，首先就一个这种深水环境下这个数据的一个保密的一个问题，第二个呢我们也是想给证明我们自己有这个能力，我为什么一定要用老外的。经过三番五次的辩论，面对外方提出的苛刻条件和标准，安伟带领他的博士团队又进行了大量的研究和改进，最终得到了外方认可和相关部门的审批。其实在开始的时候，这些高技术人才也只能采用一些最原始最笨的办法。软件的这个准确性我们做过多少次实验？基本上我们是在这四个海域做了11次的这种模拟的一个实验。当时其实在海上做实验也是很苦的，一开始在渤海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当时就用小渔船去连续48小时跟着这条漂流瓶，跟着浮标在上面去看它的轨迹，实时接收。因为我们无论是漂流瓶你离远了也看不见，然后用那个浮标呢离远了也接触不到它的信息，这样的话这个48小时连续在一个小渔船上啊，加上我记得当时我和我同事，我一个同事还晕船，就躺在那个鱼塘里那个渔网上，就在那吐得一塌糊涂，什么东西都不吃，但是哎那条件是非常的那个艰苦的，就是。如今他们不但打破了国外应急技术的垄断，其检测技术速度和准确率在国际上也处于领先水平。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系统？这个就是我们开发的一套溢油预测预警的系统。预测就是溢油发生以后，比如说未来几小时之内它往哪儿飘。通俗的讲就是我有人，就像是我们有人员落水了，我找不到了，那么我应该去哪儿去找他。这个溢油预测软件就是这个功能。那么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就是我们能回溯它的源，就是我在某一地去发现这个油了，我知道它可能是从哪儿来的。这就叫我们叫回推。再一个呢就是有时候漏了油可能大家都不知道。那么到哪儿去哪儿漏的呢也找不着。那么通过这个系统呢也就可以有助于我们去找到那个源，然后去封堵它。这个实验室是做什么的？我看好像有很多的这种水槽。这个呢就是我们为了研究海溢油进到海面以后如何变化而专门建造的一个专业的实验设备。通过这个设备呢，就是我们能够了解溢油进到海面上它的如何行为和归宿如何变化，比如说就是它的密度会不会变化，它的一些粘度会不会变化，以及它的颜色状态是如何进行变化的。通过这研究这些东西呢，我们可以去了解整个溢油它在整个水面的一个过程。第二个呢就有助于我们去后期的应急处置。有了安伟团队研发的这套系统，中国的应急部门就可以更加快速有效地进行溢油处理。而他们也很高兴地看到越来越多的国家都开始关注溢油应急问题，近几年来全世界范围内的溢油事件正逐年减少。每年有多少的这种溢油的事故哈，在整个世界范围内会发生？从全球范围来统计呢，大约是在7吨以上的，因为可能7吨以下的可能很难去统计。7吨以上的近15年来吧，大概每年应该是在25到30起左右。
但是从总体的发展趋势来说，无论是从它的就是发生的数量上，还是就是每次溢油的那个这个整体的这个量上的话，它都是一个减少的趋势。特别像国内，您可以看一下，就这几年的话，这种溢油事故也是比较少的。在旁边吧。人家说这个总听海浪的声音，好像是会提高智商，所以我就在想，咱们这个博士站里边的博士博士后门，是不是没事就跑这儿来开会来？哎，有时候我们来搞活动，就他在海边。